大家好，我是凉菜宝哥。第592道，凉拌茶树菇。茶树菇去掉根部，大约手指长短，放入清水中清洗干净。起锅烧油，下入油锅拉油即可。准备一个凉拌盆，放入茶树菇，放入小米辣、蒜末，放入生抽、胡辣油、盐、味精、白糖，照拌均匀，招盘即可。你还喜欢吗？感谢大家支持，比例打在下方，感谢大家支持。